没有挽留，停留，哪有挽留啊？我给你温柔，你拒绝接受，我给你双手，真实的感受，我给你自由，记忆的长久，我给你所有，但不能停留。我像风一样自由，到底哪儿呢？到底哪儿跑了呀？你们懂吗？懂不懂音乐呀？无法挽留就跑了是吗？没有无法挽留啊，哪有无法挽留啊？但不能停留。都都都都都都都，但不能停留。从头唱无法挽留。啊，无法挽留。啊，行，从头唱。我像风一样自由，想想你的温柔，无法挽留。跑了吗？啊？就像你的温柔，就像你的温柔。赛取消了，怎么还有亚太的比赛呢？大哥，怎么哪儿来亚太的比赛呢？得上声卡是吧？我那声卡啊，速度太快了是吧？心疼极他是吧？我那个声卡也没有，我也不会装了，这得让辉子过来帮我装。一直播的金币，我也不知道啊，要不咱们现在去吗？没多少人，算了。啊，超级少年亚太啊，对。我看看，我跟那个节目组建议的，他们现在接受没？第三集以后就安排赛事版本啊。哎，第三集以后。就安排赛事版本，啊，就是这场比，但是那个你最好啊，你让人呢、啊、把剪一个纯净版，就是把那球出界呀、啊、什么这些、啊、都给它弄掉，就是比赛快节奏，啊。
不是爱奇艺，是这个出品方吧，出品方。被骂的不轻，这剪辑大家肯定想看比赛，对，别到时候比赛收视率比这节目收视率还高，那可就乐了，是吧？小将元旦休息，因为呢，这个北京市小学生呢，这个放假提前了，那期末考试就是七号八号，所以我们。元旦开始就放假了，让孩子在家里边呢好好学习啊。中超新赛季谁是冠军？兄弟你太着急了啊，你都不知道这些队都请什么外援，对吧？谁知道呢？李月宁长沙联赛4场13球，这小子是个人才。确实是人才，只要他努力吧。我们可能这个李月宁呢，就是稍微有一点，这个孩子有一点这个怎么说呢，有点自己的这个小个性啊，但是他又不是很独立，他离开他的家里边呢，他又不能够独立的去面对生活。本来呢他挺逗的，他去，我们纳了闷儿了，他去鲁能居然没试训上，我就纳了闷儿了，我说这鲁能这08得多强啊，我就想象不出来，就是这个孩子居然鲁能试训不上。但是鲁能08确实挺厉害的，这倒是真的啊。古灵超了是吗？卖草莓的小盒子，这你都知道啊？古灵超了是吗？超多大呀？现在不是说1岁半以内都算正常吗？那小盒子不应该胡说，他可能是了解盒子姐，是吗？他古灵超了，可现在不是说超1岁半都可以吗？他不像太大的，聊聊官司啊，不是聊聊官司，我也不在这儿聊啊。我聊这官司，好多黑子都在这儿，我得气他们，我得在这个叫微加会员，我聊聊这官司。这哥们姓孙，这哥们挺逗的，这哥们挺逗的。这哥们我有时候心也软，真的，我还有意识的我把他给隐去了，但这哥们就是居然在群里边还在那儿逼逼，我就纳了闷儿了。就你看，就这个逼小吗？没有，太小的，到后期到一直到发那个声明嘛，到12月份，之前都在没更新过文章。你看，之前都，你说你就踏踏实实做个人不行吗？这是法院的网站，因为现在这个公检法都非常透明嘛，对吧？你所有的官司都能查到。法院网站上有这个官司，法官跟他的问询什么的。我说他做个人挺好的嘛。最开始呢，我以为我说算了，我说你发你我让公司的人跟他联系，我说你因为法院开始调解嘛，对吧？我们先起诉了，起诉完之后法院联系上他了，完了说双方调解完了之后呢，说这哥们说我道歉，说我给你发一个文章道歉，发了个微博，结果那个道歉那个口吻完全还是调侃的。我这么一想，我说算了，我说你别闹了，我说你别，我说你打官司打吧，咱们，对吧？不见得你输，对吧？我说赔也赔不了多少钱。他就给我发，他想加我微信，我没通过。
这里边最坏的是秋生，你看我那个黑子群那截图，秋生是最坏的，还鼓撺着他找律师呢。秋生，你应该给他出钱，秋生肯定有人在这儿，你们跟秋生说一下，让秋生给这哥们出钱找律师，可不是说律师大街上随便抓就行。你让秋生出点钱帮着这哥们儿，好吗？帮着姓孙子这哥们儿，让秋生出钱，好吧？这孙子最坏，这秋生是最坏的人，好吧？他自己不敢了，他最近他偃旗息鼓了，他知道我玩真的了，对吧？也不敢再信口开河了。今天我就是今后就是这样，就这伙子人里面谁来我就告，既然我已经告成了一次，我们也有经验了，对吧？啊，我们有经验了，我们拿什么能够律师也给我都有这个相关的这种沟通，律师说什么样的官司100%呢是打赢的，他只要敢在互联网上说什么样的话，啊，100%就能打赢的，我们现在都清楚，啊，所以你看秋生，要不然你跟你这兄弟姓孙这个。你也来一篇好不好？对吧？咱们就走官司就完了呗，就走法官，咱们用法律来说话不就完了吗？对吧？整天你逼逼我逼逼也没有用，对吧？1983年呢，这哥们按说也年龄也不小了，对吧？1983年的还这么还不成熟，都多大了？山东省烟台市福山区啊，某某什么什么楼盘啊，401室，这哥们儿我就觉得你官司也输了，对吧？该赔的钱赔了啊，其实也没多少钱，对吧？你那6000块钱是我们的诉讼费，没办法，对吧？你只有1000块钱啊。你1000块钱你就算赚一便宜也没给你公开，结果不行，还在群里边还这个手鼠这个还在那聊呢，对吧？15年的会员什么意思？15年就是会员了，什么会员呢？15年会员什么意思？啊，罚他的钱可以买15年会员，没怎么可能呢？啊，7000块钱啊，啊，一直播最后一波什么时候？明天吧，行吧？明天咱们跨年，再一直播出现一次。对，大部分都是因爱而生恨，啊！今天的发型，我这发型怎么了？这个，穆里尼奥啊，这个幸亏今天呢没踢，我感觉今天踢啊，热刺也未见得能一定能赢，因为穆里尼奥呢最近的心态可能有点乱了。啊，你看他比赛，他这下午2点，晚上6点的比赛，下午2点还不知道踢不踢。然后他说了一句：“世界上最好的联赛。”就是他心里边已经开始乱了，就有点讽刺英超了。嗯，啊，一直播都卸载了，没事，卸载就卸载吧。邝兆雷，我今天还在跟老邝联系。总体来讲呢是有效果，但是效果不是很明显。啊，实话说，效果不是很明显。嗯，桂林不去了，桂林取消了，啊，我就从广州直接就回来了。是不是没吃夜宵？今天确实没吃夜宵。
小矿是3号回来考试，明年小将什么安排，这个要根据明年的整体疫情的情况。反正只要是能出去，我们首先呢能够去日本韩国。我们现在正想联系呢，就是日本的这次的 U12 的冠军呢是一个东京都的一个社会俱乐部，他等于说把其他的职业梯队都给干了啊。亚军呢是这个叫什么什么什么啊，千叶世元。然后半决赛是不是有什么横滨啊，就是横滨水手啊，还有什么，反正这个俱乐部是2015年成立的啊，就成立了5年就拿到了这个日本的 U12 的冠军。然后你会发现呢，就今天那个朋友啊，今天那个朋友写那个文章。哎，董老师，我看完了，可以聊。要是您有时间的话，就可以聊了。这样的话，我给大家直播一下我跟吴老的沟通，关于日本的这个 U12，行不行？可以吗？啊，咱们听听吴老啊的分析。吴老，您看完了？啊，他这个比赛呢是全日这样这样哎，张老师啊，视频可以吗？你视频可以 啊，可以视频啊，那视频看着来讲就更好。好，好，嗯，吴老要跟我视频，我很少跟男人视频。吴老，嗯，您那屋子也挺冷的呀，也穿着羽绒服，啊、没有暖气。你们那里有暖气，我们这里没有的。没有，那没给您置办一个电暖气啊？没，有啊，不是，我在厅里就都是这样，都习惯了，也不是很，就是闷床单衣。你们那里有暖气就单衣都没事。那我送您一个电暖气，明天我让班尼给您寄。不用啊。哎，我老婆好像买了，是吧？好像买了。哦，那您在家里老穿羽绒服啊？对，应该就传个房子都很暖的嘛。嗯啊，应该是的。哦，行，没事，我们聊啊。您说，我先给您介绍一下他这个日本的这个比赛呢，已经是第44年了。从1977年开始，就是每年呢，他呢，每年呢，他就是每一个有点像省吧，就是会出一个冠军队，然后呢，一共40多个队，啊，会来到这个集中3天，分成小组打比赛，然后最后决出来这个日本的。这个 U12 他就是小学生嘛，小学生的这个冠军。然后他今年的这个比赛呢，有他日本的小学校队没有，他就是两种体制，一种就是俱乐部，一种呢是这个职业梯队。他到了中学呢，他开始校队高中联赛呀什么的，就丰富起来了。他参赛的队伍呢，要么就是职业梯队14支职业梯队的队员，还有就是社会的俱乐部，就比如说什么就是某一个城市，然后他有这个俱乐部。刚才那两个队是属于什么？刚才进决赛俱乐部还是进决赛这个最后夺冠军的这个队呢，是一个刚成立5年的社会的俱乐部。嗯、哦。亚军呢是日本的，就是相当于日本的超级，就是顶级联赛的职业俱乐部，叫千叶世元。对，
哦，然后前八强里边，前四强有三个职业队，但是最终呢是这个社会俱乐部拿了冠军。我们小将赢过的队伍，一个是这个神户胜利船，就是这个队，他呢是16-8被这个亚军的队给打掉了，2-1。还有一个鹿岛鹿角，应该是8-4的时候输了。目前就是这个，他能够代表着就是就是目前这个日本的2008年4月以后，就是最高水平。你觉得他们怎么样？我觉得他们想听我的感觉吗？对呀，我想听听您的感觉啊。哦，我的感觉是什么呢？由于是可能是决赛的原因吧。对。他们已几乎没打什么战术的了。没有这个传控。对，都是打个人能力。对。而且呢，是比较就是保守的一种打法。对对。不敢啊，都有点不敢。是。其实就好像什么呢？皇马跟巴萨，我们小看他们也是一样。他跟一般的队，他们都打床打得很漂亮。但在那种情况下都不敢打。就那个黑色衣服的话还敢一下。而且我感觉黑衣服比那个黄衣服的应该是好一个点吧。黄衣服的可能相对来讲身体比较好，前面有几个冲击力比较强一些。其实他也没什么机会，就是把握好了刚开始的时候就那个机会。其他他几乎都没了。但是黑衣服的机会多得很多。他还有一个，他球门比较少。对，他那个球门也不错。对对。他那个球门也不错，所以呢他进球也不是很容易。对。就那个黑鬼都是浪费不少球了。对对对对。那我觉得呢，他们你说他们，我觉得还有一点，他们比较好的就是比赛的经验很好。其他我觉得他也好不到小在哪里去。你看，比如说个人的突破能力吧，我觉得老二比他们好。老二比他们好。你要说整体吧，整体他们的速度带。进攻速度也不是很快那种，但他们的防守有水平。防守对。他们的防守。他们的位置还有卡位。对对。因为他们要打你的时候，他跟你的距离保持得很好。对。你主要要动，他就可以拦截你。对对对对对。他也算得很准。对对对。这个是。他们很少像咱们孩子那种猛扑上去。被过的那种情况不多。另外那个您注意到他们的角球啊，包括界外球啊，还是有一些套路的。角球，比如说他们罚角球的时候，他们的这个站位相对而言呢，可能会不像，包括他界外球最明显，他都是拉开很大，我们的孩子有时候聚拢聚的太近，他都是先拉开，这一点他们已经形成了很好的习惯了。角球呢，大部分好多都站在禁区外，然后往里冲。我们的孩子可能习惯于先在门前，对，一般角球也是这样的话，成年人也是呀，都是往里冲。对，其实呢，还有一个就是。你可以做一种换位置啊，比如说三个点球前处，对，堵前处，中间那个点那站着人呢，在开球之后走后点，哦，就一个交叉后面的走换位，
可能就更灵活了。对对对对对对。还有他有那个是不是那个火那个绿队，黄队啊，就是他有时候他是防守的时候是三个后卫，然后进攻的时候他会有一个人就到后腰上，然后利用守门员。您发没发现他门将都很好，门将的脚下都很好。嗯嗯嗯。哎，所以他这样的话呢，中场形成两个接应点，就阵型从3-3-1变成2-4-2-4-1吧，所以相对而言呢，这个变化的战术的这个变化还是比较明显的。嗯，他这种啊，我也想过一下，我也想，我就是没这个时间，因为我那么小孩呢，还没成熟。对对，没到我去想那个战术的问题。对，啊，要是我再小点的话，我就会想这个问题，因为都已经有一定的水平嘛，我那么还不行。嗯。啊，我还是所以这个呢，有时候偶尔的时候，因为我对战术呢，比较喜欢研究。对对，我知道。啊，所以呢，我有时候就想，这个我新的想法啊，2-1-3-1。啊，2-1-3-1啊。那个2-1-3-1呢？以前呢，我们现在打的是3-3-1。对。啊，那我就将两个后边那三个，把中间那个顶上去。嗯嗯嗯，顶上去跟三那个前边那个呢结合。嗯。啊，就结合就是两个要必须距离必须都靠近，都要靠近。进攻的时候，这个中卫一定要上去。哦，嗯。啊，防守的时候，前面那个呢，必须要回来。哦，哦。啊，形成两个的有距离，啊，有距离，啊，然后呢，那两个边位呢靠中一点。嗯嗯。啊，这个所以呢，他谁上去谁去回来，谁上去谁回来。嗯。啊，这两个边呢，掐着管边的，这样的话他就几乎都进攻防守都有路。那就是，中间这个中卫上去之后，两个边卫就收进来，靠近。然后等防守的时候，他落回来的时候，这两个人再去边路把这个宽度占据。不是边路呢，一般呢，进攻你说进攻的时候，他们两个收中。对。防守的时候，他两个呢，可以打出去。因为他要防边的嘛，对对对，进攻的对球队他都有边的嘛，对对对，他再打出去，那个中间的可以收回来，再落回来，这样哦，嗯嗯，再落回来，嗯，好像这个日本的这个黄衣服的，就是这个就基本上是这个路子，啊，他也是落位防守的时候是3-3-1，然后一旦进攻的时候，这个人就上去了，完了这边有两个人，哎，就形成一个2-4-1。而且他的中锋呢，他的中锋啊，随时拉边儿。嗯嗯。不仅仅是在中间。因为他两个锋，他都收回来嘛。嗯。所以他的位置是比较宽的。嗯。两边都他都可以走了，那中间那个要可以灵活一点了。嗯嗯。哦，可以更灵活了。我曾经啊，认识一个日本教练，他呢，他就跟我讲过，他说八人制如果是他的话呢，就是他经常。阵型是2-3-2。2-3-2。嗯。他这个2-3-2呢，他呢既不是他不是高位逼抢，他也不是落回到本方的半场。他就是2-3-2集中在中场，然后呢当对方把球打到一侧的时候，然后开始过去这个挤压。哎，过去挤压呢，然后呢后边这两个人就移过去，然后2-3-2那个三的远端那个人就落回来，就是也是会形成一个三后卫吧。但是他说这个呢好在哪儿呢，就是他可以他先决定他根据对手发起进攻的方向，然后决定在中场附近先不要动，就是他在后卫倒都不动，因为你2-3-2嘛，他还是比较厚实。然后当他一旦决定了比方说在某一侧进攻了，然后就开始这边呢就过去挤压，然后这边就落回来，这样的话能够
比较容易的形成一个压迫，因为它有两个前锋嘛，它两个前锋就比一个前锋更容易向一侧压迫嘛。那这是他的一个思路。我们呢，因为一直也没有机会去尝试。他这种方式，两个边的比较辛苦咯。二两。三那两个边是很辛苦的，跑对。路范围要多很多咯。对对，我想他为什么是二三二呢？他主要的原因是为了在中场的局部的压迫。你看，就是因为如果你是三三幺的话呢，你前面那个前锋很难有真正的压迫，因为你前锋在中间嘛，你要往一边过的话，你会很辛苦。但如果你是两个前锋，他往这边的话，那么这个人过来的距离要短一些，同时这个人呢，可能还会那你封他的那个线路。懂的是，你可不可以呢？在你压迫人家的时候是二三二，二三二，但我要是压不到他的时候，我就改回三三幺，二幺三幺，哦，啊，辩证，对对对对对。可能就好，因为每一个阵势呢，他可能都有呢，对进攻有好处，还是对防守有好处，他都可能都会有。对，所以经常呢，在辩证的时候，就是我在什么时候我要这个证，就是什么时候我用另外一个。但小孩有没有这个智力就很难讲，可能是，还要花很多心机对对教对，他们。对，这个反正可能，09的要想试，恐怕也得用一段时间，但是我现在还有。09的现在已经不打八人了。只能是中药他们了。我们如果一切顺利，然后我就让，队伍010的早一点去您那儿，您就干脆您就练这个阵型，完了我们就打，没关系，反正成绩无所谓。你是什么时候啊？我们是九，孩子是。9号就考完试了，然后16号是在清远的比赛。您有时间吗？您去吗？要不然您带10的吧，让沃尔肯那个辅助您。我没时间，真的没时间。去哪里打？清远，恒大足校。那我要抽时间去看一下了。那到时候好啊。看一两场吧，我到时候我抽时间好的球我就去看一下吧。我那里开车大概1个半小时吧，2个最多2个小时。是吗？不行，让小卢开车带着您去一趟。我跟他爸一起去就行了。对对对对对。我们爸一起去就行，到时候我抽时间我就过去。你过不过来啊？我可能过你不过去，不过来？我可能过不去啊！过不去啊？你不来呀？我争取，因为我北京有点事儿，我北京有点事情，我争取过去，吴老，我争取过去。好啊，你过去的话，我肯定要过去，我肯定过去。好，好。09的过不来啊？09的是春节以后去深圳打一个比赛，到时候是打一个哎，那个，全国的就是初一的比赛。就是那也好啊。比他们大一点，所以咱们这个寒假应该有很多，就是您有很多机会可以就是指导他们，但是打的是11人，您也可以现场看一看，反正深圳离你那儿也不远吧？我打10人。对，你要现场看看09打的11人，也好。好啊。您现在那个多少？现在每天带多少个孩子？我大概正常的情况下，16个到20个吧。啊，那也不少呀。还可以吧，那就是
我比较珍惜一点的就是主力全部来齐了，我主力我包括要有几个是零八的，啊，对。也不，他所谓的主力就是踢得好的，对，但比赛他们不能跟着，但我练球的时候我必须要这些零八的跟我一起练，还有一点呢，我现在练呢，我自己是一种构想啊，我开始练传控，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我现在把那个传控呢越来越缩的少，把那个范围缩小。要求他，就是地方压小，要求他们呢在最小的地方，对抗就强烈的来控制球，来提升他的观察力，对，提升他的配合。有脚数限制吗？两脚、三脚还是不限制？没有，没有但限是制。他每一摊没有两三脚这个回事的，有时候你一脚就只能一脚，因为太小范围对，追得快嘛。现在在不断的练了，他需要很长的时间，很长的时间，反正在尝试嘛，小孩。等他们学多一点也是好的，对，在强烈的对抗，跟小技术的训练，运用，能够提升就提升。这帮小孩呢，就有点可惜，就是他们上初中了，我就要解散，解散他们现在还不想解散，这样他说，我就跟他们讲了，只能是每周给他们2天到3天吧。就锻炼打比赛的，这样也好，我觉得也是挺好，因为他们功课都忙了，我只能是5、6天、5、6日，能给他们坚持我看，要是这样的话，我就想象着啊，15岁他们应该有一定水平，因为我都是要快要短，都是在对抗之中呢。其实我们现在说我们中国人踢球15岁不会踢，其实他们就是小距离的对抗程度一加强，他们不会踢。对，是，我就想的是尝试一下吧，反正呢，都是尝试，挺因好。为我带着大学生的时候我就已经练过这种。就想这帮小的，我也想做一下尝试吧，反正都没什么所谓。能够行得通的话，我就把这个叫一个人，等他去，继续吧，反正就是这样。那您是，那你将来要这些孩子长大了，肯定得踢11人呢，对吧？是啊，那您这个都是局部小的，有没有就是转换长传或者是？我带那帮大学生的时候啊，当时候是踢7人的，7人之后跟着又转11人，他们的给我的感觉，他们说是给我的感觉是，很多路，到处都是自己的人，就接应点很多啊，对，对。因为他们习惯了移位，他们原来没有空间的地方，他们都能传。在有大的场时候，他们就觉得很轻松。我有一次是跟一帮大的小孩踢，大人呢，反正呢，他踢了半场，他就不肯踢了。太累了。他拿不到球。我跟恒大的踢，我真的这个是真话来的。我跟恒大踢过一次，输了3-0。输了3-0是这3-0呢，他踢得很辛苦的，这帮恒大全部职业的，预备队。预备他队。因为我上半场踢的是同龄人的，对。下半场全部叫回人，叫了些回来，都是很高大。我是说过，我还有一个是澳门的，澳门队。我这么小孩来踢呢，
过半场都难。我们那个队啊，啊，过他半场都难。啊，但是我的控球率70以上，我说的小了。啊，就是他抢不到。我的控球率，啊，他就抢不到，我也没有攻他，我就在我的后场。哦。啊，嗯，那好啊。是这样的，真的啊。这那那个时候，那帮小孩都玩的，啊，要是那个时候呢，要是他们有力量，嗯，就不同了，可能就不同了。就如果前面有一个强力的中锋，或者是一匹快马，那可能就反击就会能打起来。不是，我那时候我没有练力量，哦，就练技术传控，哦。啊，所以他们的力量就好像一般的人跟职业梯队的，你根本没法。但是他也就抢不到我球啊。嗯嗯嗯。就这么固定。嗯。啊。对对对。哎，反正就尝试一下吧，对对尝试一下。对。尝试一下。您那个小范围是几打几啊？有自由人吗？嗯。什么小范围的？就是您不是小范围的，就是对抗吗？控球啊什么的，是几个对几个？哦，我经常是三班人，三个队。啊，三个队。一个队4个到5个。啊，哦，那没有门，有门吗？没有。那怎么算得分呢？啊，没有得分。没有得分啊，就是一个时间。就比如说4个人啊，三个队，红黄绿，绿的要抢的话。抢到红的就绿跟黄的是，哦，明白。我们今天刚刚练这个。啊，对，也是三挺有用的三组人。我跟小郑他们也练过的，好像。嗯，好像也练过。对对对，练过。但练的不多啊。我们今天也是三组人，然后比方说蓝的跟绿的先控球，然后黄的抢。然后黄的一断了之后，不谁丢的球，丢的人马上变成抢的人，然后就是八抢四，四抢那八个，对对对，这个挺好，这个训练真的好，就是他好就好的，就是他不仅还得控制，他最重要的他还得分清转换，你因为你的队友是随时变的，你抢你的人也是随时变的，啊，但是我们限制脚数，嗯。我们一个呢，如果是就是你作为一个指挥的话，你要想象我要想得到什么的，啊，我想得到的什么效果？对，啊，你就按照你这个效果去要求小孩。有道理，对。去做。对对对。啊，比如说反墙。反墙。对。比如说带球连续的过人。对对。啊，比如说我连续的二过一。就给他提，给他提要求。啊，是的。嗯。反正呢，一步步给他们做吧。嗯。啊，他们越做会越好的。嗯。然后我们想就是十一二号过去找您。嗯嗯。11/2号。然后您一零的您还记得几个队员呢？一零的，朱尼奥。两个小老虎。啊，两个小老虎。啊，谢克。啊。那个于什么那个左脚。巨东博。啊，巨东博。朱尼奥。朱尼奥肯定熟了，朱尼奥。张琳彤。我真的很喜欢他的朱尼奥。对，张琳。你好。对，张琳彤。对，张琳彤。都差不多认识吧。对，您看看他现在有很多有变化的。嗯。他们当中有很多有变化，就是包括踢球的这种风格呀，包括特点呢，还可以啊。有一个是叫刘凯元。啊，刘海元对。他现在今天我们之前那个就是训练一零的和09的一起跑嘛，一起跑圈。嗯。他居然把小戴都给超了，就他的体能。啊。他的体能现在是小将里面最好的，
就是他比赛当中永远都在上下，啊，永远都在上下，而且他最近进步比较大，到时候您看一看。他刚来的时候不行，刚来的时候跑步都不协调，跟老太太似的。嗯，现在进步比较大。嗯，中药还是很聪明，很聪明，踢得很聪明。嗯，他没办法，他没身体，真的没身体，速度没有，身高没有，下盘的力量也没有。您这次看，您一定会改变。他敢对抗，他我看过啊，我看过了啊，上次来我这里的时候，他已经开始敢对抗了吗？对对对对，嗯，他可以的。他后来你们打比赛的时候，我也看过啊，嗯，我就觉得他现在敢对抗了。对对对，但对抗没对抗，他只是敢。你真的没身材，没速度，嗯，你慢就慢半拍，你就慢半拍，是吧？您现在，我觉得您真正在看奥子的时候，那个中教的时候，您会改变。他真的很强，现在。他可以打比他大三岁的，大三岁的，他也敢踢，嗯，他不错的，嗯。然后我想去了之后您给看一看他们，然后跟您那个零那跟您要是09的应该能打一打，嗯嗯嗯，能打一打，实战当中您再给他们点拨一下。08的可能打，可能，零八的有的时候也行，因为他们有的身体都是09的。你看张林彤啊，刘凯元，这身体都是，包括刘李豪在上海那个，这身体都是09的。你别看他们是，10年的，但他身体都是09的，就跟那个我们这09的对抗他，他们也不怎么吃亏。好啊，嗯，然后那个清远，如果他们打得不错，到时候关键的比赛，您过去看看去。好啊，就上次那波11的也去清远，就我们在广州您看的那波孩子，嗯，完了还有一个队，等于说11、12一共有30个人去，分成两个队。哦，嗯，就什么小和和他们上次没来的。小辫儿什么的也都是啊，是啊，也都会，也都会去。那波去哪里了？上次啊，你不是30个人吗？来，对，分成两波吗？对呀、啊嗯，啊，还有一波去哪里了？都这俩队都打这个南岳杯。哦，正好就在一个比赛上，就更能够。真实的把他们的这个各自的水平体现出来，但是有一个队可能是相对来讲，就是12年的孩子会多一些，啊，这样的话呢，可能身体会吃亏一点，但也无所谓嘛，主要就是让他们去锻炼嘛，啊，对。然后有一个队可能就是，最近打比赛多的会在一起冲一冲，冲击一下这个冠军嘛。反正董老师，所以同龄人这样断的，几年之内没人跟你比，啊，不会，同龄人断的，不会，是的，不会，很多的队伍也都挺强的，挺强的，没有，没得打，真的没得打，没，你说他训练嘛，他也不是很好的训练，啊，你说他球技嘛，啊，而且呢，反正，好像你说的5点，你昨天发车那5点，他们都不行。您觉得？啊、你看，啊、您觉得我们跟就昨天我分析的，我们跟日本呢，身体我们必须得赢日本。就是必须得比日本人好，如果我们身体要不如他，那就太难了。然后技术呢不用想了，技术永远不如，就是很难在短时间内赶上日本人。
我呢，我自己想法呢，我就，我还是比较讲究技术，我知道，我知道，但是就技是，术跟头脑。对，头脑。嗯，日本孩子踢球确实很聪明，你发现了吗？就是他的位置选刚才择就看到了。很合理，然后他对比赛的阅读很好，这一点其实他的头脑不得不说，就是他们的头脑确实很好。这也就是为什么说日本队能够有时候跟欧洲世界的1.5流的队都能打，他其实还真是他很聪明，他比欧洲人聪明。但是理论上他不应该比中国人聪明，但是中国人聪明没用在正地方。不是我们中国人也不是蠢那种。对，那你比如说啊，比如说，你现在扬成啊什么双长是吧？不，双什么左脚那个？孙兴民。不是左脚那个，就叫你们脚法那个，啊，那个活脚。徐亮。啊，徐亮，啊啊包括，祝林也算吧。啊！比如说他们几个，他们这些职业梯队，不是职业队的出来的，打过国家队什么的，他们觉得自己不行，他们又喜欢做教练，他们去学，我们中国有希望吗？肯定有。对对，啊，包括现在徐根宝那个什么，范志毅，范金玉，他们都去学，然后带着一个梯队，再出来大家去对抗，对，我们没不行吗？我们中国不行吗？其实他们还不行，他们还是老一套，他们现在去学，他们是踢过。很多年足球的人，他们一学就会，他对。们去吸收更多的新的思想，对，他们就会改。对，这样的，我们中国的足球就有希望，我觉得是这样。是的，是的，但是你现在看我们的教练，你董老师比他们好多了，他们不学，他们就是老一套，只能骂。他们教小孩怎么样教的话，我跟他们的概念都不同的。我教小孩呢，我一般很少教，我要他自己去领会很多，然后引导。因为踢球还是小孩踢，对，你什么都教他，他什么没主见的。对对，我要小孩要自己去吸收很多很多的东西。这样的话，小孩他就有自己的个性。对，会反应，是这样的，我就感觉是这样，这边我就觉得我们是教练是很大的一个问题，我们要是这样的一搞的话，我们主要是很多的好的球员出来，他比如说庞卫国，你要带一个队，你别做你什么是什么主席什么什么，他们都是为了钱，胡继军他们就挂一个名，他没教的。古广明，他们没有叫的，就挂着一个名去捞钱，都这样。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日本它有很多的国脚，他或者是职业球员，他能够到基层去，他能够真正的在一个俱乐部。你比如说，可能这个回头我们了解一下，就是这个俱乐部，就是日本的 U12 的这个俱乐部，他是不是？他的主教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我感觉他一定是职业球员，职业球员其实在教学方面还是有一定的优势的，因为毕竟他经历过那些大的比赛。但是咱们这儿呢，实话说呢，确实职业球员呢，这个他不，就是觉得教小孩还是有点是屈才呀，还是怎么样，还是怎么？但是现在还好。对的，对。但是还好，现在也有一些这个中超的球员退役下来，也在做比较基层的俱乐部，那越来越多了。但是就怕呢，就是有一点名气，但是他可能又沉不下来，啊，这个呢，反正是会有点问题。
吴老，还是我希望，就是说您还是能够怎么说呢？从选材的角度来讲，如果能够更广泛，您的发挥的余地可能会更大。算了，我毕竟年纪大了，我现在呢，我看到啊一个有一条这样讲，美国的70岁去抢总统啊，什么日本的70岁去找去争钱啊，我现在呢我的理概念是什么？我70岁我还叫，但是我不去，我只是在我这个小地方，就算了。因为身体不行啊，比如说我去到北方我就受不了。其实那个威海啊，威海那个叫我很多次，要我去他那里，受不了，真的受不了，太冷。你住球呢，你必须你自己去带着一帮人，你带啊停啊带啊停啊，没效果。有时候自己都遗憾，都有点。但是我这里的选材真的没有，只能是有什么材我就把它照练，所以我这个队我的出名就是，我这个队本来都全部都是淘汰的人来的，对，他们的爸妈都高兴，对，他说我的儿子从来都没试过拿冠军的，现在拿很多冠军了已经，都是这样的。是，我能感觉到，就是这些跟着您学球的一些孩子的家长，那一定很开心，对吧？他本是的，来是可的，能觉得孩子在足球这方面，可能不如别人，但是您给调教之后，这个队伍居然能有这么好的成绩。其实您，我总觉得您还是可以有机会，还是可以去接触，就是更高水平的这个队伍。但是人家不信。我给您推荐，不要了，算了。真的，而且离您家也不远，我有这机会。我才想起来，但是我觉得就是不拘一格降人才。虽然说您也没证，但是您真的是这个青训的很宝贵的一笔财富。只是我们没办法，我们在北京，您这个确实不适应北京的这个气候，但是夏天可以呀。等明年夏天您再来吧。不是，你要叫的话就要长期，起码两三年。两三年之后我可能都不愿意走了，因为我那边叫不完的。对，你一叫的话就肯定不但是有感情，而且呢，你知道他跟着要练什么，每一天在提升什么。你一直要跟下去的，没得停的这个。不过，其实我现在我从心里我真的很感谢您的。我现在我能够有这样的平台给我去想象我这几年的生活，我觉得很有意思。其实你那里帮我提升了之后，我呢。我现在呢，就还有，你带我出去走了2趟之后，我的见识更宽广。反正我觉得我现在带起小孩来是很轻松那种，而且呢很有乐趣那种。是这样的，所以我的生活是，我觉得是，很好。感谢，真的哎呀，感吴谢，老，你怎么能说感谢老我？师。不，我从您身上学到真的太多的东西，真的学到很多东西。然后我只是觉得很遗憾，就是当初就是如果您身体允许的话，在北京咱们一块儿干，我觉得每天都会有说不完的这个话题。我不是说我现在的团队呢，他们也很努力了，就年轻人嘛，很努力。但是说实话呢，他们并没有达到，就是我能够跟您交流的这么的这种，就是说不完的话，就是他们可能有自己的生活，他们工作完了要去
有自己的生活，所以有时候也没有太多时间。我今天还跟教练团，啊这个、我还今天我还跟，我跟你，我跟你真的有共同点，就都能把心事全部放在这方面，对，是的，是的，对。所以每次跟您聊，我也很开心。然后我已经开始把就是日本的这个比赛当中的一些片段，我开始剪辑。这个剪辑有什么作用呢？我们不是说完全的就是照搬照抄他的战术，而是说某些位置上、某些情况下，这个日本孩子的选择。哎，比如说在边后卫。啊，就是比方说后腰传给边后卫了，回敲一下，对方上来扑了，这个边后卫可能会有一个假动作要往前传的一个动作，但是呢，这个脚呢一跨，然后一转身回敲了。哦，我会把这个动作，回头我发给您，我已经剪了能有七八个动作了，就是各种位置，就比方说中锋接球的时候，你看日本这小孩他有一个这个动作，完了再往前，或者是边锋突破的时候他会有一个踩球再启动，其实这些都是变化。我觉得中国小孩有时候变化太少，他有速度吧，他就想一直就趟下去，然后他一看他球回传了，他就想一脚打上去，他忽略了有可能一个假动作一转身再回敲再一转移就会有。所以我就说我老跟孩子讲，我说什么是我们都说快啊，比赛要快，快有很多方式，什么是最快的快呢？对对对对，什么是最快的快？就是变化是最快的快。因为你变化实际上是一个思维的一个改变，然后方式的改变，方向的改变，这个变化是最快的，因为你再快你跑的也没有球跑的快，可你球要有一个变化，就是你的头脑当中的一个思想的变化，可能会让你这个进攻就变得会更快，因为你改变了方式变化。对，回头我把这个视频我剪完之后一段一段的我都发给您，然后您看着，你比方说某一个位置技术，因为我觉得跟日本小孩学呢，学整体啊太难了。这个可能就像您说的，得很长时间的打磨，但是学他在某一种情况下的处理方式和这种思维方式位置的技术或者是一些小的一些变化，我认为这个对我们孩子还是很有必要的。其实我们的身体比他强，如果我们的头脑或者变化能够跟上，那我觉得还是有希望的。如果就怕没有变化，你没有变化，但对方有变化，你就得用蛮力，你对抗他的。我就想象，如果小将打日本小孩，可能就得花很大的力气，去拼命的去用某种方式去阻止对方的传控或者对方的这种变化。那么，如果我们也有变化了呢？那有可能会让对方的身体又不如我们，反而会让对方呢会难受。但是我们如果不变的话呢，对方可能就会用头脑来战胜我们。他知道你要干什么，然后他就封线路，或者他补位，或者是他压迫你。但如果你要有变化呢，他们就有可能会跟不上。就这个思路。他这种变化，有时候啊，拿球的是主动者，对，啊，你的变化呢，在你在变化的时候，你是先的，对，防守的人是后的，是被动的，但是他很快的反应到，对，啊，这样的话就要求你像刚才说的变化啊，对，变化再变化，没错，再变化，对对对，变化，对对对，这个思路是很呢，对，啊。我明白您的意思，就是他可能日本小孩也挺聪明，他可能会预判你要干什么了，他知道你要变了，但这个时候如果你要再变回来，可能就能领先一下了。是，就是我最近就是我很就是很刻意的去琢磨这个足球比赛当中的某一些节点上某一个位置上的队员的一种变化。你比方说他后腰接球的时候，比如说
大家，我当时可能或者很多人都以为他一定会是向这个方向传球，但是他却呢，把这个球直接让过来了，哎，有一个反方向，就类似于这种。我总觉得要给孩子们更多的就是这种启发，让他们在比赛当中有更多的变化。你看英超有很多的这个球迷啊，他当你传出一记球，或者是你做了一个有变化的一个出人意料的动作，他们都会惊呼，因为他没有想到。我们中国小孩踢球大多数情况下，他下一个动作，他下一个传球的方向，他下一个攻击的方向，全都我们都能够猜出来。嗯嗯，对对对吧。然后当你遇到一个头脑更聪明的对手的时候，你所有的一切相当于下军旗，人家是扣着的，咱们都是亮着的，军长、地雷、营长，人家都看得一清二楚。对，所以现在想强调一下这个变化。而这个变化呢，往往就是从技术动作开始，就是你技术动作有一定的欺骗性，然后你欺骗了对手的重心，你才有可能有更多的变化，或者是你欺骗了对手的位置啊，然后你才有更多的这种变化的可能。嗯嗯，这些我主要就是捡他的这些，无论是节奏的变化，然后传球方向的变化，然后还有就是这个拿球的这种变化，有的是回敲了，有的什么情况下是回敲，什么情况下是假动作一沉肩就开始转身就突，啊，这些在日本小孩身上体现的还是挺明显的。你比方说后卫，中后卫给边后卫，然后对方压迫，边后卫又回到中卫，这个时候往往我们的孩子就是右边的回给中卫了，他就马上要打到左边去。这是咱们小孩踢球，咱们小孩踢球嘛，就这样嘛。但是日本小孩有的时候是右边给他，他再给左边，这是没这一样的。等左边再给他的时候，他这下拿的时候就向前了，就开始突了，就快带了，带着呢，对方一上来，旁边这个人一撤下来，一个二一就上去了，就类似于这种变化，在比赛当中很关键。这个专心度也是一个问题，是的，因为很多时候没球的时候，他不注意到自己要找位置。对对对对对，嗯。所以我说我就老跟我们那个这个小将说，我说你比赛当中只有三件事儿：第一观察，第二跑动，第三件事就是一边观察一边跑动，就这三件事儿，你必须永远都得这么看，然后永远都调整自己的位置，或者是一边调整位置一边观察。但我们孩子有时候就是看了忘了跑了，跑了就忘了看了，你要说一边跑一边看，那就更少了。嗯，观察太重要了。嗯，哎，行，吴老，你也早点休息吧。嗯，好啊。行，你随时都跟你，反正没事的时候你就可以。你我没那么早。是吗？我一般起码一点多。那以后我这样。以后我就是有什么想法，我就在12点前后，我就跟您聊一聊。回头我也拿一个战术板，然后有想法我也摆一摆。啊，可以啊，可以啊。好吧。啊，嗯嗯。您一些小的战术的小孩的移动位置，我也可以跟你沟通一下的。好，好，好。嗯嗯嗯，行。行了。好，那您早点休息啊。早点休息啊。好，吴老。好的。好，随时联系。谢谢谢谢。谢谢您啊。好，拜拜。拜拜。拜拜。嗯。拜拜。哎哎。哎呀。51分58秒。其实你说在中国呢，今天不是安排的啊，今天不是安排的。我只是觉得就是在中国呢，仍然有人
在凌晨啊0点过后，然后呢，再交流着青训的感受。就是如果没有今天吴老，因为我开始要打语音嘛，就是如果没有今天我跟吴老这个对话，那么可能很多的朋友不见得会理解或者会想象，就是在寂静的午夜，然后在北京，一个在北京，一位在佛山。啊，相隔2000多公里，然后可以为这个从日本的这个 U12 的一场比赛能引申出这些话题。其实对我来讲呢，我认为呢，我真的很尊重这个吴老，很尊重。其实可能在一些足球的理念上，吴老并不认同我，真的，吴老并不认同我，因为吴老毕竟。他从事了这个，他热爱足球，然后他当然他也没证，但是呢，他至少在教学这方面呢，比我要早得多得多，吴老呢，他很注重技术，然后传接配合传控，那么我呢，可能我也认为这个很重要，并且我也期待着有朝一日呢。我们的队伍也能够打出这个，漂亮的配合传控，但是我呢可能深深的知道一点，就是如果我们想去赢比我们实力强的对手，那么我们光有传控肯定是不够的，可能这个就是还是基于我内心的目标吧，就如果说足球小将只是说想在国内然后去赢一些实力一般的队伍。或者是实力相当的队伍，其实到我们也能打，也能打传控。但是呢，我就在想，如果足球小将他拥有着一个更高的目标吧，或者使命，就有一天我们会要去挑战可能更强大的对手，那么我们不得不做一些准备。所以，在训练过程当中，我们其实也都在练着传控，但是。在比赛当中呢，肯定要根据不同的比赛要去取舍，就像这个日本的这个 U12 的决赛，我不知道大家看没看，其实踢得比较不日本，因为在我们想象，日本的小孩踢球肯定全是这么噼里啪啪这种踢踢踏踏，对吧？但事实上这场比赛，你看吴老一上来就说可能是因为决赛吧，双方踢得都比较保守一点。就是可能更简单的球，更简单的处理了，并没有太多的，比较复杂的这种传控。那我觉得，你看，连日本人现在都明白了，对吧？当他想去赢得比赛的时候，他一定会有一些取舍，就像上一次亚洲杯，日本对沙特，好像日本的控球就已经只有40%左右，不到所以。这一点呢，我觉得也是一个怎么说呢，也是一个给我们的一种启示吧。当然，你要说为什么说中国的青训都在玩聊传控呢？这个也很容易理解，也很容易理解，因为他的目标就是把同城的一个俱乐部打掉，而那个俱乐部又不比他们高多少。可是在我心中。我们想赢的对手，一定不是我们身边的对手，所以我必须得去在其他方面去做一些准备。我希望你能理解，就老有人呢会说我们的打法比较功利或者是什么，但是这是当然以前了啊。其实我们的传控也是很漂亮的，只不过就是我觉得有一天我们不能死在固步自封上。就是我们不能死在突然死亡，就是我们不能死在束手无策。就我可以被你打死，但是一定我在出招，而不能变成我被你打死，但是我毫无还手之力。就是当我们所谓的传控被对手完全抑制的时候，你就会发现非常痛苦。你参见，
我们一一的在深圳打的最后一场比赛，你可以去，有的朋友看没看啊？其实那个队呢不是那么差的队，很不错的队，但是呢他的老外的教练呢就坚持要打传控，然后呢我们的高位逼抢就把对方呢整个就给摁死了。那位说了，说小时候没事儿啊，摁死没关系，说我们通过这个训练长大了，我们就可以，我们就可以克这种高位逼抢了。兄弟你别忘了，你孩子长，别的孩子也长，你孩子控球能力一定会加强，可是别忘了别人的孩子的防守的逼抢能力也同样会加强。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呢会把这东西想象成为一个好像只有我们努力的去练，然后我们就可以比今天做得好。是的，没错，但是你有没有想到，你有一天你做好了，你的对手也在变强大，他比你实力强的时候，他一定还会抑制你。所以我曾经有这么一句话，所有的传控其实都是伪传控。这就是为什么说巴塞罗那啊碰见这个拜仁，对吧，和当年拜仁被巴萨打啊3-04-0，和现在呢巴塞罗那又被拜仁打啊8-2，那你怎么解释这两点，你怎么解释，就是为什么有如此之大的反差，为什么会有如此之大的反差？那就说因为当巴萨拥有着哈维·伊涅斯塔的时候，他的传控可能是真传控。瓜迪奥拉不在了是吧，瓜迪奥拉不在，巴萨打的就是瓜迪奥拉带的，就是打的瓜迪奥拉带的巴萨拜仁。兄弟我没说错吧？所以你说呢？所以这哥们儿，你看你抖一下机灵还抖错了是吧，巴萨没有瓜迪奥拉，瓜迪奥拉在对面带着拜仁，巴萨把这个拜仁给干了3-0 4-0。那么啊，你说瓜迪奥拉现在不在了，对，瓜迪奥拉不在了，不在拜仁了，对吧？哈，瓜迪奥拉不在拜仁了，拜仁呢，哐哐哐哐，就把这巴萨给干了。对，我是假传控。瓜迪奥拉现在在曼城，对。聊一下政治，聊什么呢？聊政治。我现在有一个担心，就是英国人美国人这么玩，是不是最后会群体免疫，对吗？他们完了群体免疫了，然后我们现在是出现问题，我们都努力的去抑制，就是会不会有一天这他们这边又他们那边又安全了呢？有没有可能？胡思乱想。我们就得有疫苗。免疫不了是吧，他们一直在变化是吧。好了，咱们今天这个就到这吧。我觉得今天真的是很有价值。我觉得至少让可能今天晚上对于这个球迷来讲呢，你在无意当中呢你了解了一种生活，就是像吴成，他叫吴成教练，老有人说吴群力啊，所以我就赶紧得纠正一下啊，吴成指导，他真的是太热爱足球了，他真的就是相见恨晚。吴老真的，他真的是一笔财富。我这次去广州，我曾经跟吴老说了，我说这样，我说我把乐播的设置团队叫过来，
然后呢，把您的这个教学呢拍一下，拍下来，拍下来呢，这版权归您，我们不是说拍下来偷师什么的，归您，啊，然后能够留下来，留下来这就是您的这一套的，教学方式，有的可能从主流的或者是什么先进的眼睛里边，他不会觉得这有多么的高深，对吧？他甚至可能因为毕竟我跟吴老同病相怜，我们都是非主流，我们都是没证的，对吧？但是我就试问呢，在中国12点多钟到快一点，就是真正的有证的教练有多少是像我们？我相信一定会有，但是占多少比例？就是还能聊一聊足球。给吴老做个纪录片啊，可以。但是吴老就是很低调，吴老有时候经常会说很感谢我，其实我应该感谢吴老。当然，我们去英国，然后我们是请吴老，是去英国吧？对，我们去英国，对，吴老一块儿去的，很辛苦，因为这个长途的飞行啊，很辛苦。吴老当时那咳嗽，然后在飞机上可能吴老当时可能在飞机上咳嗽。咳嗽之后呢，就旁边被一个外国女的给举报了，啊，外国的女的可能没见过是这人咳嗽还是怎么着，完了就举报了，就举报给这个阿联酋航空的这类似乘务长吧，他那意思大概其实说这边有一中国人他老咳嗽，我的生命，我的健康，我的就这个。对，老人家别折腾了啊。我但是我不知道这个像职业俱乐部能不能接纳吴老这样的人。我一定会给吴老推荐。吴老真的带个带太大了不行。你等带14、15、15、16的吧，这孩子皮不听话不行。吴老他岁数大，他不可能有那么多功夫精力再去跟孩子吼去，不行，就还得小一点。吴老现在已经把烟戒了，吴老已经把烟戒了。哎，今天西甲谁跟谁呀？马竞吧，是马竞吧？吴磊进球了，是吧？今天我看一个数据，说是数据啊，说是孙兴民的身价是中国前五百个。就是身价最高的中国本土球员的总和。哎呀，这比赛看不了了，4点呢，熬不住了。哪有吴磊进球了？你胡说八道，有吗？这没意义，是日本的多少啊？就那么一说吧，就是不是意义，干嘛？就这么一个比赛，就不就这么一个比较，一个数据，干嘛？就是一下就变成意义了呢？聊聊皮尔洛，我下礼拜解说尤文。行了，大家下车吧。好吧，大家下车吧。我一会儿我还要看看录像。
像风一样自由，就像你的温柔。这慢的还不会唱。我像风一样自由，就像你的温柔。我像风一样自由，我像风一样自由，就像你的温柔。不对，节奏全乱了。等你把我头发染黑再卖黑就完了。不不不不，我不怕，我不怕人。哎，我是有白的，但你跟之前比起来呢？啊，别着急呀、啊，染黑了那不就骗人了吗？睡觉，再见。